咳嗽可以吃什么？贾斯汀感冒不舒服到写这张纸条，说要不讲话一整天。这就来分享一款简单的喉咙舒缓汤，只要3样材料：鸡肉、洋葱以及这款汤的灵魂梨子。我是用卓兰的甘露梨。开火煮一锅温水，穿烫鸡肉，把浮沫煮出来，同时煮一壶滚水放在旁边备用。梨子洗干净，因为梨子皮能滋润肺部，可以保养支气管，所以削好皮之后先放旁边备用。接着把梨子肉切下来。这款汤我们只会使用梨子心跟梨子皮。梨子把籽去除之后，其实整个心都可以拿来煮，一点都不浪费，还很好吃哦。这款润肺梨子汤把整颗梨子充分利用起来，而且只需使用电锅炖煮，完全不需要厨艺，这些是切好的备料。接着把洋葱简单去皮之后，备料就完成啦，是不是超简单？接着小心撇除鸡肉上的浮沫，肉的数量不多，我会这样一个一个夹，确保浮沫有沥干净。接着锅内放入梨子心，准备一个纱布乳包袋，梨子皮装在纱布袋，汤会比较轻，但是没有也没关系，煮好再把皮捞掉也可以。最后把洋葱放进来，送入电锅，倒入刚刚烧好的滚水，水量淹没食材即可，外锅放1.5杯水，就可以准备喝汤喽。电锅跳起后，撒上适量的盐调味，清甜润肺的汤就完成啦。喉咙痛咳嗽真的很不舒服，这款简单的梨子洋葱鸡汤有需要可以存起来备用哦。